这个袄裤这里是扎连的啊，我们用袄夹，然后首先袄夹扒开爪子，然后就直接放到这里面，夹的这个1/3处，连这的1/3处，我们一步步的来，等它好了之后，然后再往下面移。但是先就是这样啊，夹了1/3处，然后再用袄撑放到下面。然后用胶纸固定它，然后袄夹也要固定袄夹，然后前面扎到右，后面扎到右，就这样固定就可以了。